注意看，这就是飞机发动机里最为昂贵的零件——涡轮叶片。安装时只要出现一点小小的差错，上千万的成本就可能瞬间打了水漂。表面看来这些叶片几乎一模一样，但安装时需要严格按照编号，一片一片精准对位，因为它们并非完全一致，只是肉眼看不出来而已。只要装错一片，就可能带来毁灭性后果。要知道，这种航空发动机的转速每分钟近2万转，同时还要承受燃烧室里上千度的高温炙烤。面对这种极端工况，哪怕只有一丝微小的重量差，在强大离心力的作用下，这点偏差也会被无限放大。一旦转子重心发生偏移，轻则使机身产生剧烈震动，重则直接引发空中解体。也正是这个原因，每一片涡轮叶片出厂前都要经过精密检测，叶片的重量和安装顺序都得提前测算匹配。这也是为什么发动机叶片看似一样，但也丝毫马虎不得的原因。